要到广告之后，继续收听《奇教国际》。这礼拜新闻幕后，同你大家来关心的，过去的这礼拜，大家都没提到过，跟谈到年夜饭事件，其实中间的相关报道，来进行专业讨论。今日《奇教国际》也希望透过短短的时间，用下个观点来看一件事情，同时了解国外利益来做对照。为大家绕场到的特别来宾是台北之后台后的张桂山张教授，张教授你好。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安吉无看到张教授当官经过来哈。你其实观众朋友也谈的当多，尤其按多年，今年他特别一方面是七十多年，那一方面你看到大家对政府有很大的期待，当然是因为民进党政府的中央国会也好，总统也是民进党，地方政府按多都是民进党，所以大家希望讲后面。另一半来进行正义的两件事情，第一做在联想下，第二后面做在看到有某个前途。对，小弟你的期待之前，我想我请教一件事情，因为为了准备我讨论，你得到的资料，得到的动作，那个报告，我发现哦，哟，两只问题啊，有点的莫名清楚的。都在另一半时间，该时间，刚才信息的时间，怎么跟谈到有批最近的报告？因为讲哎，嘿，变做从研发做本身人，但外省人。第二件事情是讲，也系讲你系一只极其嘅问题，嗰时即系要嘅相对嘅剥削感，将我初审，按我重突，喺物嘅消费条件，不按我重突，都七十年前将天朝要发生同样。二百四天哦，基本上即系发生咧1947年，哦，他家就啲，但系佢本身咧一种因素哦，发生一件事情咧环境哦，唔系从1947年咁开始嘅，国民政府1945年来到台湾，好，但系都。接觸台灣吼，冇過一年的時間吼，啊，台灣的官方同民間吼，就一直發生衝突嘞。好，到1946年吼，啊，以下第四已經考證出來，他家啲都最出名的信仰事件。好，信仰事件係嘛嘅咯？信仰就會其他地方吼發生霍亂，好霍亂，結果哦政府呢就把其他地方全部圍起來，好圍起來不准啲都會引引出，然後避免講我扯到偏人。好，結果但係一種嘅封鎖嚇又唔係非常確實啦，又有人送紅包就可以引出來做生意，好有人就出來抗議，政府就開槍啊。好，一信仰事件、布袋事件就會強硬嘅情況，還有發生個年齡事件啊，啊年齡事件就要嘅法官本嘅檢察打，結果啊法官去報案，結果法院檢察官就嚟狀言，結果同檢察和平啦，好兩片人打起來，結果好法院嘅人本檢察全部作起啊，好一種事情吼，就係講幾多時候嘅政府吼已經當官司，就係講好人民有乜嘅意見，好用一種嘅野蠻嘅手段，好唔講理嘅手段咯，唔講法律嘅手段去鎮壓去處理啦，哦一種情況係當明顯。天津当然经济系列动态问题，啊，国民政府来到台湾以后，他讲因为啊战争已经结束嘅呀，历史太战结束嘅，啊，应该先发反经经济来讲，应该过去嘅中日本时代嘅限制啊、批给应该要减少，但系冇想到，啊，虽然一条限制冇嘅，但系物价不断嘅上升，啊，然后啊各项嘅啊社会来讲，当都系退步啊，啊公共嘅卫生，然后啊法治也好啊。好，這種公務人員咧發嗰種風氣嚟講，就不斷的退步。所以一種情況吼，嗱，因為我造成案例嘅環境吼，政府係咧有最主要嘅指引啦。哦，因為佢有公權力啦，哦，然後佢負責幾多時候管理台灣，不管台灣幾多時候依照國際法係咪應該中華民國咧，不管用中華民國喺度嘅管理啊啲地方啊。所以，哦，環境咧不斷的惡化吼，嗱，因為係二八事件最主要嘅原因，可以講吼。就算唔係發生到1947年2月28日嗬，一切都會早晚一天會發生啦。錯啦，所以企業問題，企業問題，所以嗰陣時講係咩萬人大萬人嗬，我知道唔重要，做乜唔重要？因為嗰陣時唔係冇法律啦，唔係冇法院啦，嗬，唔係冇檢查啦，嗬，萬人大萬人不管佢乜嘅信息，就依照法律嚟處理就對啊。嗬，我想，嗬，一點就係一個非常清楚嘅事實啦。今年咧，你讨论两件事情上啊，也注意到一只当神奇的现象吼。啊，相信总教授一定也有看到，除了内部的讨论，中国对前几年现行方面就讲，开记者会就讲，国台办就讲，啊，2018年系你中国人民斗争、解放斗争的一部分，系台湾的同胞的反抗专制统治基本权利争议行动，你也有啦神奇。其实老了件事情，其中嘛都了时间点，条条咩出来讲一下老，你所认知的了，已经完全无权威讲法，其实用心系为了乜嘅？第一，哦，
中国纪念二八事件是早就开始。好，怎么讲呢？因为天一纪念二八事件，就他个反对过咪咯。好，一九四七年的时候，所以不管用的就纪念纪念。天一，记得时候吼，二八事件到台湾反抗国民党的部分人吼，像恰谢夫，好，其后来去投奔到中国，好，还甚至变成讲中国共产党的一部分。好，所以在其他的观点，佮当然，好，以下来讲。伊讲二二八事件是一种所谓台湾反抗统治一种讲法吼，伊大部分是作为恰恰逢起的时候吼，就按你带过去的啦，吼，变成讲吼，而且希望对一种国民党的反抗，吼，也是第二个理由。第三吼，就会二二八事件当前期就讲反抗国民党的人吼，有人投降啊，吼，但你国民党一片的人也有人投降，吼，趁而投降嘛，佮个社会台湾的行政长官，然后佮个时候派来的叫做。哦，国企的将领吼，也有人投降。好，譬如讲，台北国民政府来接收台湾的，吼叫葛进恩呐。好，其后来1949年5月其就投降啊。所以，一当年投降，佮当年佮投降以后吼，好不管其他时候佮国民党佮偏袒的反对国民党佮偏，投降以后佮当年就讲国民党唔好嘛。好，佮就当中华民国唔好嘛。所以中国就讲好啊，当好二八事件的就会一类。好，这种台湾人民反抗国民党，好反抗专制一种行动吼，实在佮老早就安尼讲，而且佮当作邮票啊，好一种个纪念的发通吼，一早就有。不过后来啊，因为有一段时间吼，佮同台湾的国民党吼改善关系啊，好因此呢，对于二八事件佮纪念归纪念吼，好就没按强调，好纪念复原又好继续强调起来吼，而且是当前期一件事情。哎，你从二八事件吼，老李哈，你尽管是咪转型正义联雄下讲吼，你转型正义有刑事正义、历史正义、补偿正义、行政正义、宪法正义，两条组成就算转型正义一部分吼。还有两种问题，第一点，做嘛搞？你讲，你讲七十年经过暗藏事件呢，从多近啊，张看到苏会长都冇看到贾会长。第一点，暗度正义都在台湾二八而做转型正义，轻巧咪系那只部分。第一吼，系咩要加开闸、疏开闸呀？你问题吼，疏开闸当然他家做下确定的啦吼，只系经验时期他家唔敢讲的是，哦，后来他家敢讲，哦，至少啊比较敢讲，所以申请补偿等等吼。至于加开闸吼，其实他家变点蔓延啦，哦，只系过去哦官方也好、法律也好冇正式承认啦。但你即系加开闸，其实个心底嘅心底都会当清楚。比如讲考验分啦，哦当做佢就三米米过去啊，哦当做三多米过去。然后佢时代下嗰种突然讲法记录，嗬，其实大家承认讲，哦呢八事件系唔正确。所以即系加开闸，以后佢个看到看唔到加开闸，嗬，实际上系冇正式承认或者系天吹蔓延系加开闸。好，但你慢而去搞開閘，實在由以下來講吼，好，即係國史館吼已經公布嘅吼，二八事件可以大家先就可以一簡單查到嘅史料吼，就28台本啊，好，28台本大本像天花板要按本啊吼，即係是真見天認真看一下吼，慢而去搞開閘，清清楚楚啦，然後至少吼就會幾隻時候會自掙扎，好，係切對冇辦法。拜托嘅基因嘅啦，好，就算你照中华民国嘅法律，嗰只时候执政者也还能有基因啦，啊，所以要慢而去搞开闸，实在已经冇事要提到会争论嘅，啊，只不过以后来讲就会让嘅，让一种搞开闸吼，一种爱护嘅基因吼，好，至少会历史基因吼，爱把佢明确化，啊，我想一点喺台湾一下卡冇诸多嘅地方啦，啊，因为譬如讲像刑事争议啊，好，一种人家冇听出呀，实在不管用嘅吼。就照中华民国的六海空军宪法，吼，一咧法就好个哦，啲都要规定咯，重兵殃民哦，吼，就会讲唔当个兵咧吼去残害人民吼，一种个军人吼，啊判死刑啊，吼，二八事件不管用人讲用重兵殃民有安尼事件，当然有啊，比如讲到台南，吼打死的历史我都统得着，哦，一几多年后来冇忙讲都。建议咪系话，1947年高等法院就宣判佢冇罪啊。好，嗰只时候就已经宣判佢冇罪，所以嗰只时候枪毙建议爱负责任冇，嗰只时候就应该负责任，早就已经平反咪，唔系后来1947年就知道佢冇罪，但系有人要负责任冇，所以我想刑事争议啊点咩？哦，历史争议，他家当然争论讲，你讲蒋介石身上佢到底
都带有基因母基因。哦，以下来讲七只的针剂，哦，可能下面有针剂，按依照严格的催型发天、无催退天的原则，哎，可能无某个基因。但呢，你把时间针阿不影响膀胱期，好，也等于后来不拖呢肾管。哦，可以代表讲，你讲蒋介石对一件事情，至少会无讲不认同啊。哦，对几多人的行为无不认同啊。哦，陈毅后来本枪毙，是因为佮投降啊，唔系因为伊白，所以。按你其實咩有嚇一種歷史的基因啊，行政方的基因，我想切對係要嘅。你把沙飛嗬，誒你哋看到台灣沙飛咧，看兩件事情先。誒你李下張對老轉型正義連強下，我點都下好結講。轉型正義當然唔談將係你把事件點點，還有其他嘅事情，誒你要嚟面對。都但你把對轉型正義黨佢對台灣沙飛扮演乜嘅角色？第一啦，嚇，大家知道講，誒人家轉咗行政正義哦。好像一些丰富差不多名字，所以才温度的那一种生发的度吼，一些的懂简单的观念嘛。譬如讲，譬如讲前不久发生一件太阳茶火，哦，有蓝茶，哦，发现茶火嘞，哦，当当然不幸是体嘞。哎，他改面马上讲，哎，追究基因啊，哦，万人造成的呀，哎，因为司机太快啊，含那公司，哦，剥削啊，含那茶叶本身有问题，啊，发生一件影响人的生命的事情。他家馬上知道講，誒真相條路，你講人家追求基因啊，萬人造成的呀，啊佢就不，即係就講到轉型正正義啊，哦，只不過一事情係以前發生的事情嘛，哦一啲，哦沒有乜嘅問題。又譬如講，哦而家有人發生的意外，哦就算一發生意外，哦將刑法要改天啊，三年好嘛嘅，哦係按到非告訴乃論，也就講假訴原諒，哦冇阿公，肯定有罪啊，政府檢察官肯定要起訴啊。所以温度要二百四千，没同样脱离嘛。你家属都讲原谅诶。啊，但是就法律来讲，你讲一三年不姓李，那像前不久到台湾，好发生一件事情，有在西摩人都小灯泡，好本来犯人辞退咧，好给家属个讲，哎，原谅原谅伊，但是法律可以讲，原谅个就啊，不用去做伊么，当然做唔得，做唔得啦。所以一条事情不用你从刑法，他开始到哎，正当正常个是一三年，那又讲凶手。啊，冇去作結，係你講原諒嘅，好就冇事情。即温度一二百，當然咪強樣嘅脱離啊。第三哦，假設七十年前有一三年本人，他個有人本人辭退了，哦，好討厭人哦，好同佢追究，萬人把佢辭退。他比如講，以下沙飛用搭三年哦，一種沙飛就係講萬人本人辭退哦，也可以保證以後有人會來同佢追究爭議啊。啊，你沙飛係他個較有保障嘅沙飛啊。啊，所以轉型爭議是在。温度你从生发地度吼，也不过就会对一种基因吼一种的原因的了解同追求。一发生某个事情，他讲咪就都个问原因嘛，啊问基因嘛，所以你非常正常的事情。好，宋班长，感谢总教授的解说吼。因其实看到转型转型时节，大家在直接上到老国外对照，因为唔单只系台湾面对安个问题点点，像话安尼都来讲到德国 UPA 对逆转之前的动得。还有对南非，甚至系对亚洲嘅柬埔寨，强强面对咁嘅状况，记得做日本做嘅，讲些强悍嘅态度。国转到讨论的现状，这礼拜强化了关心系营业白事件，持续重演来谈转型转业。告诉大家讲到后，本来想开进一步来强化，系讲国外有按道理嘅，阿老观众讲到，包含印尼从头讲到德国，尤其系吸纳催化，冇是讲东欧国家，其实厉害变做民主国家，去强盛东化。印尼都该讲台湾的转型转业事件，印尼系讲做一只对照，日本有冇来对照？台湾较强的情况哦，可能像韩国较强。嗯哼。哦，但是韩国，因为韩国的话，其实过去都尤其1945年以后哦，其啊韩国等于系脱离复国，但是啊长期来其威权政治吼，哦实在也持续作得当多年啦。嗯。哦，也慢慢的加到对一种历史就开始来反省，哦对于这种本作起的人，哦本一这种不幸判决枪毙的这种人哦。哦，恢复个名誉，哦，然后哦，就是承认了佮条位有历史的贡献，然后对一种做一条事情的统治差吼，哦，历史的评价就开始就慢慢的讲，哎，你做一条犯事情哦，可能佮个时候你历史上哦
可能有一定的需要，但咧存在争论，但对人权咧放开吼，系即不确定的吼，系不容置疑的。哦，也所以台湾可能同一韩国较强，但咧一般吼，他个基里党、基里党都基个德军吼，好，即在台湾基德军吼，有啲地方无到强弱，好，即嘛无到强弱咯，因为德军最重要位基转啊。转型正义翻身两个时期，第一就会是特勒的时期，系啊，好，但咧因为是特勒已经死特勒啊，好，那这个时候德国已经彻底本消灭特勒啊，冇懂得你遐国家冇存在，所以佮无人无办法转来，啊，也无人出来阻碍嘛，好，第二就会对懂得的前算，好，懂得佮个时候，即放开人权咧转型正义，但咧懂得也已经消灭特勒，冇诶，好，所以对前算懂得。好，检讨懂得，然后也是一个好非常简单的事情啊。只是讲某一个势力会出来反抗了哈。但咧台湾基本吼，啊不能不承认吼，啊过去一种的威权统治吼，同一中华民国体制吼，还能有相当长途的连带性呐。啊，尤其是中华民国体制，又受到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就会中共强烈的威胁。啊，也就之后就讲对抗中共的人，好同一对内镇压呗吼。经常都动到地方去强用一批人，哦，一强用一批人的话，啊，我完全爱来做进行检讨吼，还能讲啊，分清楚家头的基因吼，吼，对任何国家来讲，其实就会当困难。那比如讲，你讲德国就好，那德国一下你可以清算，哦，东德的前史单位，记得时候的事情。但你讲西德，哦，冷战时期，哈，佮对人权完全冇强侵害冇，也很难讲，因为冷战时期，佮到国家安全，呢度反恐吼，吼唔讲非法嘅监察，吼非法俾一种吼对人嘅调查吼，佮某个国家吼，就算民主国家也会有啊。吼讲，但系时代政府唔讲对佢个时候嘅一种情况吼，吼佢种嘅处理嘅力量吼，就同处理懂得，吼不能否定咯，不能否认，还能完冇某个完全强弱。啊，所以从美国嚟讲，我美国呢度反恐战争，我佢咩当到？好，法律咩講批評講，你侵害人權。但你不管用啊，一好，他因為講恐怖分子啊，好反恐戰爭係慢慢前結束。所以講前線嘅時候侵犯人權啊，古巴監獄嘅度一個完全開始忙一忙啊。好，所以台灣面對嘅問題係講某個國家係人參考嘅對象。我知道有一啲國家實在係可以參考，佢就會都亞洲嘅，除咗韓國，就會柬埔寨。哦，哈，柬埔寨佢過去也係共產黨統治嘛，哈，磁鐵黨多年啦，哈，也統計什麼磁鐵把錢貴把交給一般啦，哈，磁鐵幾百萬，佢嗰度一磁鐵嘅人，哈，而柬埔寨雖然佢係咩啲經濟非常發達嘅國家，但係慢慢地把所有嘅人，哈，啊，嗰種疑難雜書、海雜嗰種相片、歷史，哈，建立嘅紀念館。哦，兵的强下，然后各天吼去发现哦，哎，佮那时候本来屠杀的吼，哦，佮种的党恐怖佮种的尸体的坟墓啊，好，慢慢的把佮挖出来，好，然后佮种的一暗藏哦，差不多假说的吼，好，就国家尸体吼，好，兵的一种纪念的 TV， 有啲地方其实台湾慢慢的系可以采取，因为而家不断到台湾各天吼，还能又发现佮种。好，拍摄恐怖嘅时态，叫做无名嘅坟墓，吼，一种慢慢的人白去，吼，让佢来追究，吼，吼，我想也对，不管咧对现在社会还是过去嘅历史，也应该要做嘅。加高速度我讲到一点吼，你讲，柬埔寨你也帮我想到，系讲去穷山洞发，系没有种长途去，危险发，因为嗰时就叫做危险通知去穷山洞。都台湾，你讲我去危险发时，即系两样见到讨论。咁喺轉型正義天朝嘅做嘅一步，因為你看到依度主力有人就講啊，好高嘅名又要改，乜嘅路名又要改，同鄉我拆除，佢咪有時要做到咁嘅程度，因為佢咪你都做兩條事情，兩條通做嘅過程當中，你要進一步嘅加成，咪你內部社會嘅對立。第一嗬，講到一同鄉嘅問題嗬，即係多出嗬，一來就會嗰種啊，明明人嘅同鄉嗬，一完全係。苏联以前列宁创立共产党以后，强调出来的东西了。好，现在你讲传统的中华文化也无啊。嗯，啊，中华文化因为讲，你尊敬嘛，你去写咧庙啊，好写咧祠堂，好把佮供在地度啊，唔系种去风吹雨打。嗯，哦，万一种啊，多处就有同乡本人风吹雨打，完全系从苏联好什么革命以后才开始的习惯啦。哦，一本来唔系。
不管台湾，然后含呢这些东方文化传统唔系安尼嘅习惯啊，但他噶知，但是他噶知道可能一种情况过去，他噶受一平常，实在哦，也系更加通用嘅当道嘅资源，嗯哼，哦，当道钱，哦，还要用土地哦去做安尼嘅事情，这他就会冇必要。哦，慢慢的把一种地方，哦，把佢改替，我想去增爽，而且唔讲。不过，告诉有人要要讲啊，你去民主国家看，哎，记得要要崇拜记得要前总统啊，嘛该记得要有安慰安慰实力吧。实在系懂事啦，哦，你看民国四十多个四十人个总统，除了大概总统除了都给家乡以外，有几多一只总统就爱杀一粒糖，啊，杀一粒香吼，佮表唔完啦。系啦，啊，你看英国啊，一其他一只王室一只吾王个国家，呢啲呢吾王同国王。哦，也喺專門嘅博物館，啊，倫敦塔嗰啲地方嚟見下嘛。咁，啊，多處就會冇意見總統嘅相，哦，真見係自由共產國家，哦，獨裁國家真要啦。啊，一點我知道冇必要。哦，但係一要嘅重點就係講，哦，依啲相都幾偏，哦，財富嘅他家實體嘅習慣。假設講台灣轉型真成功嘅，哦，相可能變，就好像。唔係他家重慶的對象，譬如講到中國咧，杭州啊，他家啲到市府旁邊有一粒岳飛啊，玉璧嘅墓，前面有個秦桧像，規定到佢片哦。佢只像吼，係歷代嘅秦桧屋後代子孫希望把佢搬走。那就講，伊咧歷史天位假設確定以後吼，佢只時候就唔係搬走唔搬走嘅問題啊。好，點到佢只可能明明真當我希望佢搬走，免到本人媽一無強無一天咯。即係講路命。好高明吼，我知道我尊重幾笪地方那邊人的家庭，哦，假設幾笪地方的學生，哦，喺呢幾笪地方那邊路方嘅人吼，願意認同一隻名稱吼，我想也冇乜嘅問題啦，哦，也就是尊重幾笪地方嘅人，因為誒，即改嘅路名或高明吼，喺呢以幾笪學校嘅教育、學生、老師，嚇幾笪地方嘅人嘅嗰種意識為主，我知道要怎樣正經民主啦，所以。希望以前發的件事情，因都最近的討論就都看到，政府還咧發現有當道的阻力，因為當道人們認為講，哦，你要轉移焦點，哦，你經濟唔變，來目標事情，目標幹咪要翻後身。面對安徽政府，因看到就算你哈都貴妃都中央都會民進黨之爭，地方要按到民進黨之爭咩？民進黨政府喺講就算要做兩件事情，也唔免按改，幾多人物嚟面對？过一摆，本稍微喊他对立要冲口。我知道伊都对立系人为造成的，因为哦一种去李显发去捅伤一种事情，是在老早就开始做呀。你譬如讲蒋经国之争的时候就好呀，有蒋经国来捅伤么？无啊，嗯、哦，佮这么一下咱大概他个知道哎，无真爽啊，习惯啊，无就会无啊，好、哦，这大概知道真爽。然后又譬如讲，哦，以前蒋介石总统的生日，生日三十一，啊，不用噶。哦，前国啊，庆祝恩同嘅难书啊，好，佢老一批嘅人就会记得，好，但系慢慢地要冇嘅，哦，他家一直都讲，就真爽，要毕业嘅嘛，嗯、哦，也就是讲，哦，实际一台湾嘅政府一片，系咧同国民党讲去共同化啦，就是讲，其实喺到国民党之争嘅时候，嗬，慢慢地也都个虚伪强化，好、嗯，去强化，譬如讲，一千块嘅钞票，要将种种嘅相嘛，后来。好，民进党忙执政以前就已经拿脱了呀！啊，完脱，佮人们喜气咯，就他家也知道讲，也是真爽啊，就慢慢的摸。所以，点多民进党做是做唔得用，不能讲民，也只是他家知道民进党做好像做咩，实在国民党是开始做，就老做就开始做呀。而且，佮那时候他家也知道，还真爽啊！你跟做跟古老以前讲，啊，公务人员吼。大概你有很多总理纪念柱啊，哈、嗯，开会的时候有的时候还托个蒋公的遗嘱啊。后来慢慢的要磨呀，要磨要磨谈过，一下人家知道也有嘛个唔错噶。也就讲，色彩伊咧正常嘅社会吼，慢慢的对工人的崇拜，慢慢的拿铁吼，系非常嘅正常。就像讲中国太落咗呀，你讲一下有万人托个脱毛语录，一磨嘅吧。你讲，除非到处万人讲，诶，万个毛泽东嘅相，慢慢的咪都个感受当中啊。哎，看一下清醒的发展了。前两年除了谈到总统给发表谈话以外，也提出了促进转型正义条例两件事情。那你告诉我们看，嘿没？而对国会立法完成以后，哎，你事情好好做，都在发你两件事情对转型正义对另一半有帮助，也会促成汉字。我想促进转型正义的条例，当然他蛮完全听案哦。不过我想伊咧当重要嘅原则哦，应该就是讲，要防止以后一种事情不能再发生。嗯哼。哦，譬如讲，
哦，工人的重拍啦，哦，危险的转次啦，等等哦。第二就是讲对一种哦过去的罪恶吼爱否定，然后一件事情应该系转型正义爱。要做多的事情，就是讲过去啊，吹哦，每天人已经是听无办法把佮挖出来判刑，但呢，吼一种历史的天威吼，爱确定吼，但呢，世界各国听安尼条例吼，从伊只要拄到两个问题，第一就是讲时代要改变啊，你搿个条例系咪要过时？第二，但点到个汉字都很转型，张义行礼，吼变成讲这个范围之内，张好都转型张义，范围以外，大家就知道有唔咩。好，一种点都可能会形成一种障碍啊问题。我嚟讲，系咪要执法点？